我前妻是种下不断的是牵挂，小声回头了吗，送进身边撒呀，这四下再无他，菩提不渡他，几卷经书难留，这满园的名画，你离开这个家，爱恨都无处撒，还能回头了吗，看你微笑脸颊，怎能脱下袈裟来还你一个家，为何渡我不池塘边的榕树上，知了在声声叫着夏天，操场边的秋千上，只有那蝴蝶停在上面，黑板上老师的粉笔还在拼命滴滴答答写个不停，等待着下课，等待着放学，等待游戏的童年，这里面什么都有。